来看今天的青春奉上头专题，河美国小管弦乐团安民国1993年成立到现在，已经有将近20年的历史，培育出真侪优秀的音乐领域学生，也常常受到顶恩的活动邀请，丰富咱音乐生活。今嘛，咱就对着镜头，做伙前往河美国小欣赏美妙音乐。小校园传来美妙乐曲，这是管弦乐团每礼拜固定的团练时间。河美国小管弦乐团，从民国1993年创立以来，经过将近20年的岁月，培育出不少优秀的音乐人才。我们每一年招生从来没有间断过，目前有5团40几位的小朋友，还有直笛跟小提琴双修的小朋友。那练这么多年没有间断，当然是小朋友对这方面非常的有兴趣，另外也是学校的一个传统，再加上家长的支持度非常高，所以每年都非常踊跃的报名。那我们持续这么多年呢，提供孩子很多很多的展演机会，除了县府办理的各项展演活动之外，也接我们镇上的所有的表演活动，借由这样多元的展能，多元的一个表演活动，让小朋友提升自己的自信心跟稳健的台风，另外一方面也能够增进小朋友的一个演奏技巧。一开始是看到在叮叮当音乐会学长在台上拉琴很酷，然后一开始都拉，然后开始学琴，一开始都拉得很顺利，到中途就因为都跟不上，所以都想放弃，然后老师和妈妈就一直鼓励我，所以就继续学。原本只想再试一下子，但是后来又拉出兴趣，所以就继续拉起来。河美国小的管弦乐团的团练时间固定是每礼拜三、拜四两天。若是遇到特殊的登演活动，得搁再利用假日加强练习，就是希望会当呈现上完美的演出。我一开始他们会觉得有一点枯燥乏味，这是一定的，所以我会用很多的不同的音乐，比如现在他们流行什么音乐，我会尽量的把他们编简单，让他们喜欢去拉。现在流行什么，我会先用现在流行的曲子去让他们感到有兴趣，他们感到有兴趣，自然就会很爱上你的课。然后，但是我觉得这一班还有一个很好的点是，他们的家长向心力非常的够。然后我出的功课，他们会交影片，他们每个礼拜会交功课给我，所以这种风气一旦形成之后，他们的程度就会一直往上升，而且几乎是班班都会交影片给我，然后我会帮他们看，然后给他们回馈。毕竟这么小的小孩子，他们需要的不只是陪伴他，有时候你要督促他说：“哎，你那里不行，你要加油。”那他拉得好的时候，会鼓励他说：“哎，你这个地方拉得很棒，哎，好好听哦。”音乐是一种结合美甲智慧的娱乐艺术，会当培养囡仔耐力甲专注度。重要的是家长的陪伴和支持，是囡仔学习上坚强的后盾。陈小琪校长指出，河美国小管弦乐团常常受到登演活动的邀请，不管是校内也是校外表演，拢是会当看到家长伫台下后台为囡仔加油打气的身影。这就是河美国小管弦乐团会当影响发展上重要的养分。台中华新闻叶宏武，河美彩虹报道。